机会做这个整个戏剧的配乐的动作，因为这是我第一次这样子，就是第一次做这种工作，然后神让我能够学会那个剪接声音，然后而且感谢神能够赐给我就是充足的体力，因为我每次只要放假，然后下班的时候回去就开始开着2台电脑，对不对？一个在剪，一个是在去寻找那个声音这样子。然后我就觉得很感谢神让我能够有这一次的经历。然后在最后在圣诞节那一天，我也很感谢神能够赐给我这么多很棒的同工。对，因为那一天场上真的是很多东西没有预备好，然后像影像啊什么都放不出来。然后都没有准备好，然后结果神就让我能够有智慧，能够知道教会哪边东西，然后有同工去帮我去拆卸下来，然后帮我去整个去做，然后只是就是跟那个厂商接洽，然后去把那个设备加上去这样。然后结束的时候也感谢神能够让这么多人可以帮我还原。对，我真的是因为我原本预计是说可能还原大概1个小时、半个小时这样，结果没想到我那天从那边收完一回来，大堂收都已经弄好了，所以我就觉得感谢神能够就有这么多很棒的同工在这里教会。对，我就觉得这一次的圣诞节让我觉得有很特别的经验。第一个是学会了剪接声音，然后再来就是一些临场的那个随机应变的东西，然后还有就是让我看到我的同工，让我有那么多很棒的同工这样子。对，这是我的见证。然后另外我就还有一个我同工有一个梁宇谦，他有传一封简讯给我，然后他就是请我帮他讲他的见证这样子，然后我就在读给大家听。他里面是写说感谢神，感谢每个付上祷告代价的人，为这场聚会，我成功禁食了中餐1个礼拜。然后这是我在第一次做到跟上帝禁食的约定。虽然在学校里面有很多诱惑，但感谢神让我安静，感谢神让我安静在他面前，很稳定的祷告读经。在当天我很紧张，不知道怎么样开场，但感谢神，感谢上帝派我的小天使为我祷告，还有强大的敬拜团队在背后支持我。感谢神，从开始到结束都很顺利。还有我终于邀请同学来了，他们看到戏剧很感动，尤其是默剧。然后大家好棒，辛苦了，把一切荣耀归给神。这是以前的。